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儿开在春风里，开在春风里。今天我们来学习一首非常经典的歌曲，邓丽君《甜蜜蜜》。想要唱好这首歌呢，我们要注意三个小细节。第一个，第一句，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。我们要注意第一句呢，两个蜜字，它第一个蜜字呢有上扬的感觉，然后再下滑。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。那第二个地方呢，就是每一个乐句的最后一个音，我们可以发现它的尾音咬字归韵都是在音上面。我们可以先做一个哼鸣练习，再把这个字带入进去，这样我们声音听起来会更加有共鸣。咪咪。接下来第三点，啊，在梦里。我们重点呢是梦字，梦字它有四个音，拉哆嗦拉，梦梦。大家在刚开始练习呢，可以先放慢速度，然后再把它完整的去唱。啊，在梦里。